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博巴。大家应该都有去过 KTV 的经验吧？当你拿起麦克风，听到自己的声音经过扩大器混音之后产生的歌声，就是完全不一样的享受。那我们有没有可能在家里面也体会到这样的感觉呢？当然可以。在影片开始之前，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请帮我们留下一个大大的喜欢，让我们可以持续做出有趣的影片哦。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下唱卡拉 OK 设备的8个配备等级，从最简单几千块的预算到最奢华的几十万装潢，我们都会一一介绍。那么我们就开始喽。I've been so caught in my job, didn't see what's going on, and now I know I'm better sleeping on my own. Cause if you like the way you look that much, oh baby, you should go and love yourself. Level 1， 用蓝牙喇叭或手机放伴奏清唱。没办法，没钱就只能这样唱，没有混音的干扰就能完整听到自己声音的缺点，顺便练习一下唱歌技巧。虽然很困难，但是唱歌稍微顾一下技术还是很加分的。如果听不太清楚自己的声音，我们在唱的时候可以把手遮在耳朵边，像这样子会让自己的声音细节听得更清楚。Listening to our favorite song when you said you look a mess. Level 2， 用可连接麦克风的耳机唱歌，如 JoDio Single 耳机。如果你就是想要有混音效果，又不想花大钱买完整的扩音设备，这款 JoDio Single 耳罩式 KTV 就是一个很好的选择。这是一副可以让你自己享受 KTV 包厢歌唱体验的蓝牙耳机与麦克风套组。耳机与麦克风开机自动连接就可以开始使用，可以用蓝牙连接手机、笔电播放 YT 伴奏或是卡拉 OK App。麦克风上面可以直接调整音量大小、麦克风灵敏度、Echo 大小，还有一键去人声，使用起来方便无脑，收音混音效果意外的好。耳机平常还能当做普通听音乐的蓝牙耳机使用。再来，我觉得最强大的功能就是它还可以用 AUX 音源输出接口输入给任何有音源输入的扩音设备，直接就是一个超简易的卡拉 OK 混音器，根本买到赚到。它的 Type C 接口除了充电之外，还可以当做输出接口给混音程式录音或是直播使用。耳机本体可以切换音乐模式与 KTV 模式，音乐模式可以听10个小时 ，KTV 模式可以唱4个小时。再来，如果想要双人对唱，也可以再准备一组 Single， 靠近就可以直接配对，超级方便。老实说啦，我自己是觉得这个 Level 2已经可以满足自己唱歌练歌的需求了。接下来的升级就会着重在音质与变化度的提升，那我们就够咯。Level 3， 用可以连接麦克风且自带混音的蓝牙喇叭，例如 JBL Party Box 系列，这是 JBL 所推出的派对喇叭系列，有各种大小瓦数的型号。它的重点特色就是它可以搭配麦克风做扩音喇叭使用，而有些型号面板上面就有麦克风的 EQ 跟 Echo 的调整旋钮，背面有6.3毫米的麦克风插口，只要插上自己习惯的麦克风，连上蓝牙就可以播歌开唱，非常适合室内外演讲活动使用，绝对可以满足音质与音量的需求。Level 4， 混音界面或录音界面加外接喇叭，如卡拉 OK Mixer， 这是一个专门设计给没有内建麦克风插口跟混音功能的卡拉 OK 混音界面。有了这个混音器呢，就可以把任何有线喇叭变成扩音器，可以解放你手边所拥有的音箱设备，变成卡拉 OK 设备。本身就有配备2支无线麦克风，音质的象限呢，就是麦克风与喇叭等级的品质选择，有种动手玩创意的感觉。但是要提醒一点，有些喇叭设计就不适合拿来唱歌，像是家庭剧院的声霸或是顶级音响，尝试前请谨慎评估，避免唱坏单体，得不偿失哦。I don't need no light to see you shine. Level 5， 行动多媒体音箱，如艾克拉 X2。对很多人来说 ，KTV 的字幕画面就是唱卡拉 OK 的精髓。艾克拉 X2 介于多媒体音箱与一体式卡拉 OK 机之间的一款产品，内建2支充电麦克风、300瓦的超大功率喇叭，还有个10寸的旋转触控萤幕。系统可以通过安装美华卡拉霸或是 YouTube 来播放伴唱带，当然也可以安装额外的音乐软体。有8个小时的续航时间，有 Full HD HDMI 的影像输出，2个麦克风或者是乐器的插口、USB-A 插口，还有 TF 卡槽，让你完整发挥这台多用途又方便携带的行动小钢炮。它与正统的一体式卡拉 OK 的差异呢，就在于没有安装本机的歌曲硬碟。这款主要是依靠网络连线取得线上歌库来串流播放伴唱带。我曾经跨过山和大海，也穿过人山人海。Level 6，一体式卡拉 OK 机，如金嗓 O Bar。如果你的需求是简单方便、体积小，不用接网络还有完整的卡拉 OK 体验的话，现在最流行的就是这一种一体式卡拉 OK 机。这台是由金嗓所推出的 O Bar 多媒体点唱机，它有2支无线麦克风、金嗓的点歌系统，还有硬碟歌库，6单体共100瓦的音量输出，10寸的触控萤幕，有4K HDMI 影像输出，一个 AUX 输出插口、USB-A 插口，还有 TF 卡槽，有 WiFi 蓝牙输入，还有一个网路 LAN 口，没有额外的麦克风接口，支援手机 APP 点歌。这款的
特色就在于它的音量表现非常的惊人，大概60% 都已经满足一般客厅的使用，而且即使开到最大声也不会有破音的现象，非常惊艳哦。拿起它整个麦克风就像是把 KTV 整个搬回家了。市面上还有非常多类似的一体式卡拉 OK 机，喇叭与麦克风的音质差异非常大，请一定要找店面现场聆听才能下手，避免吃亏哦。Level 7居家卡拉 OK 点唱机，其他的东西都要外接，如音源 Star 25。什么？你觉得触控萤幕太小，想要大一点？那我只能请出这一台音源 Star 25，还有搭配的外接触控萤幕。这台就是专业的点歌机，需要额外准备麦克风、萤幕还有喇叭，搭配21寸的 Full HD 有线触控显示器，就像是在包厢一样用触控点歌。采用音源的点歌系统。至于它的输入输出的接孔超级多，4K HDMI 影像输出、RCA 音源输出、3.5毫米耳机监听口、SD 卡槽，前后总共4组的 USB 3.0插槽，有 WiFi 蓝牙输入，还有一个网络 LAN 孔。特别厉害的是选用法国 Dream DSP 音源模组，提供更干净舒适的人声混音处理，唱起来特别顺畅而且不费力。外观是镜面金属的质感，突破传统点歌机黑色朴素的设计。你心动了吗？我们今天来到我们的 Level 8，也就是说我们的卡拉 OK 包厢。如果你在家里面有这样子的空间，然后你也有这样的预算的话，把卡拉 OK 组得像这样的一个空间哦。那我们现在就直接进入我们的包厢来看一下。哇塞，这个是太奢华了吧！2台电视，然后你看这个地板，还有 LED 的灯效。大家看这边后面，这都是一些吸音板啊，一些吸音的材质，可以让整个空间的回音变得更少，可以让我们的声音听得更清楚，不会有太多的干扰或是一些低音反射的问题。上面还有做这种星光闪闪的装潢，这些其实都是为了整个空间的声学环境。我们可能在一般的居家空间上，这些声音都会受到空间的影响，在回弹唱歌的时候就不会那么好听。那我们来讲一下这个卡拉 OK 的设备。我们卡拉 OK 的设备呢，就是一台点歌机、麦克风，还有我们的扩大机。那因为我们这个现场呢是准备了2台的麦克风机，一个麦克风机呢可以接2支无线的麦克风。那现在就是总共有4支麦克风可以在这个地方唱歌。那底下的这个扩大机呢，就是可以调整你的一些麦克风的特效，还有一些 EQ 的部分，你的音质的部分这样。然后麦克风音量全部都可以在这边做细微的调整。这个扩大机主要是给我们的音响，如果你想要多加装喇叭的话，可以再增加我们的扩大机，或是用扩大机看后面有几个接孔，可以让它去做一个串联。你想要多个喇叭，完全没有问题，就可以尽量的去扩增你想要的音场。对，这样听起来会非常的震撼。那一切就是看你的预算跟你的空间大小，会不会吵到别人之类的。那我们就来试试看这里的音响效果吧。我们现在在找一些歌曲来唱。现代人点歌的困扰。对啊，太多歌了。看了这么多卡拉 OK 系统的搭配，应该能让大家更清楚知道自己适合的选购方向了。有任何产品的疑问，都欢迎大家在底下留言，分享你最想要深入了解的卡拉 OK 产品。我们异想空间会尽力解决大家的疑惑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喽，拜拜。